各位朋友好，我是吴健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我最近发现的非常好用的双轴滑鼠，两边都可以用。各位来看哦。你可以快速看一下我的手，左边的这个是一个转轴的，它可以直接转换。你可以看到，像我现在画面这边，我可以直接呢在这边透过这个左边的转轴去转动它，甚至可以缩放。当然，这个缩放会稍微快一点，我们要稍微轻拉。右手的这个滑鼠呢，我们可以透过直接按中键就转轴。我想在用 Rubix 的人都知道，当你要正常用一般的滑鼠去用它的时候，你必须要透过你的键盘看住 Ctrl 才能够旋转。但透过这一个呢，你可以直接自定义它哪一个键可以做什么事情，所以我等会会跟大家讲它可以怎么样使用在 Rubix 上面之外，我跟大家说怎么样自定义自己的专属按键。所以你看这个地方，第一个，我们在透过 Rubix 做 3D 的时候，常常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我要转动，我手要拉开嘛。现在呢，我就可以，譬如说我看到这个我们要的这个内容，那我就可以拉动它，找到我要的这个事情。所以你可以直接转动哦，你看。我可以将我的手直接这样转动，上下可以调整，它就很像在转一个模型一样，就像你的手这样转，4项角度去转。最有趣的是这个滑鼠啊，这个 3D Connection 这个滑鼠，它是自己去内建它原有的这个专属的内容。各位看这个地方，像这个滑鼠的这个转轴这边，它是可以去做它的 button 的。而这个 button 呢，它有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是什么？这个 button 它是真的可以去找到 Revit。各位看，这是很有趣的地方。它 Revit 里头它是有它专属的一些内容的。包括这个，大家可能会觉得它英文，它中文也都可以做得到，它全部都去做处理了。所以等会要跟大家讲怎么去用它。那在 3D 怎么用它呢？你看，在 3D 上面呢，我除了这样转之外，我可以做什么事情？譬如说，我到这边来，我发现这个业主这个元件可能不是我要，对不对？那我可以直接在这边按一下我这个中键，那我直接选这个元件，我就可以直接去选我要换的这个内容了。譬如说，我想要把它换成别的东西，就可以调整。这是一个很简单的做法，它可以直接去更新。当然，我也可以这样做，我直接按这个内容去把它做其他的动作。譬如说，你看，我可以直接群组它，我也可以直接按它把它删掉。各位很方便吧？你看，我按它，直接按一下就可以把它删掉了。好，转过来这边，你看这一段，譬如说我想要去看到这里面这个内容，我去稍微调整一下这地方，然后我去转轴转到我要的这个柜体的材料。那你像这个柜体材料呢，我在拉动的时候呢，我也可以透过这边直接去做其他的动作，譬如说我复制，然后直接贴上。各位看到，我就可以直接把这材料移动它了，很方便哦。因为它其实跳转了，我认为以前可能在单纯键盘上卡关的东西。那又2个滑鼠，你在运作的时候就会非常不同。然后再看它平面怎么处理哈。譬如说像这个灯具位置图好了，我在想这个灯具位置图，我要调整这个灯。举例来说，如果我希望这边出现个灯的话，我传统来说，我是不是要 Ctrl+C、Ctrl+V？ 现在不用哈，这个是个线嘛，按中间的快速键，直接按 Ctrl， 然后再按这个贴上，你看我就可以直接移动它到我要的位置了。这是个相当简单的模式哦。那当然，再来看看另外一个模式，就如果我不小心把一个东西拆掉了，这个删掉它了，我通常都按 Ctrl+Z， 虽然这也不难啊哈，可是你看我这边就可以直接按 Ctrl+V 回来。它这样做的好处就是说我可以去调整嘛，调整很多细节，还有。就是在操作这个内容的时候，你注意看这个主要这个电话滑鼠，它还可以按左键右键，左键也有它可能的东西。譬如说，我给大家看一个非常有趣的东西。假设这个天花板构造，我觉得独立要东西，我按一下这个内容，直接选这个，好，它就会直接到位置。然后我再按一下这个东西，直接到这个，这最帅了，直接出现这个天花板。各位看一下，这个过往嘛，还要花很多力气去处理啊。它怎么做的？以前要做这件事情，是不是我还要去想办法去找到相关的位置，我才能做这个事情？比如说，我以前要做这东西，我就必须要点了它上去找到一个它专属的空间的按键，就是剖面模型的地方。那现在你都不用这样做。我假设我这个柜体我要处理，我直接按我刚刚这个快速键，直接找到我要的这个 crop， 它就会直接走到那个位置去了，就可以在这边调整这个内容。那这样的好处是什么？你可以很有效率的去做你要做的这个事情之外，你可以有效的去感觉到。我如果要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在一个滑鼠就可以解决很多问题。那当然，我要转要变都是可以的。
所以快速介绍之后，我相信大家一定很想试。不过我觉得最好玩的还不是这个而已，最好玩的就是它自定义的画面。我们来看一下自定义画面怎么处理哈。自定义画面有几个东西要特别去理解，它可以根据很多不同的这个程式去做处理，不是单纯只有 Revit 而已哦，它可以做很多不同程式的处理。我们来看，点了它之后，我们去点这个它的专属的 App。这个 App 呢，你看它的这个界面呢很单纯，它就是可以选，这个是 Space Mouse， 这个是它的 Cat Mouse， 两个不一样。那我们两边都可以设快捷键。那 Space Mouse 呢，它处理的事情就是，你可以看到它有个 Advanced 的这个处理。你看现在它 Advanced Setting 就是进阶设定，是专针对 Autodesk 的。注意看哦，我把滑鼠移到桌面点一下，你看它就变 Desktop。我再回来点一下我的这个 Autodesk 的这个内容，它就跑到 Revit 去。这很好玩，因为也很好用，因为不是只有这个，我试过很多软体，它都可能会有它对应的内容。那你看刚刚我们不是有讲到它的这个一些对应吗？它可以放大、缩小，可以转，它也可以去做一些标注的事情，控制它的速度。你看转轴都可以做，它是一个非常高自定义化的一个内容。这对很多人来说其实是有帮助的，因为我们在创造这个设计的过程当中，很多时候我们大脑需要解决问题是很专注的。如果这个时候你可以透过它去帮助你，是很有帮助的一个可能性。那除此之外呢，看这一段，这个 button 最好玩的。现在我们用的是它内建的 3D Group， 对不对？我们来找一下，它下面有一个叫 Rattle Menus， 进来之后呢，去找到最后面，你可以设定一个名字。我假设我先删掉一个没有的东西，这是我原来做好的。我现在做给大家看，我在这边去选择我要的，这边有一个 New， 做新的，然后我先写上我名字，这是我们刚刚做的这个事情。然后我们就想它是 Space Mouse 嘛。好，那你看我可以做4格，也可以做8格。啊，假设我先做4格就好了。那第一个，我刚刚不是跟大家讲嘛，你可以复制贴上嘛，你也可以直接做空间的内容嘛。那你看我们就可以直接找，这个是剖面模型。你看找一下哈，它有一个叫做剖面框啊。啊，你看它视图这边就有了，我可以直接找，可以建立什么明细表剖面。假设这是一个剖面好了。那这个下一个，它的3D 的 Revit 看它3D 的视图建立什么东西，预设的3D 视图还能做什么东西？这边有很多可能性。比如说假设我要做一个标注，建立尺寸标注，什么标注？你可以看这边有对齐标注，最常用的或线性标注。好，过来第二个，我们再找一下，你可以把你可能常用拿来用哈，在 Revit 里头它有个对齐标注，或者它有一个修改对齐。然后再来，我们可能比较常用的就是拉出来，我要做上一步，或者我要做群组，所以我们先设一下群组，有没有看？它可以建立模型的群组，好，建立群组。假设我先做这4个，大家看看，好，这样确定它有了哦哈。那它这个有左键右键嘛？那左键我本来是设别的东西的哈，就是复制贴上嘛。那我先这样关闭，好，你看哦。当我点这个东西，我点一下这个左边，它就会出现建立群组、剖面、对齐标注，或是对齐。我们回到平面来看，这地方我来装一个简单的灯。好，我先装个灯。我先装个灯在这个地方之后，那我想对齐它，我按这个左键，直接按对齐它。你看哦，我直接把它对齐于这个，它就对过去了。就是你不用按 AL 也没有很难，可是就是你可以这样处理的话，你就多一个可能性。然后再过来，假设我今天想要这边有3颗灯，我想要群组它，我以前是不是要去找一个群组的动作？譬如说我得先去修改这边，再找一下编辑群组等等做什么事情。现在一样按这个左键按一样建立群组，然后它就可以直接建立群组。我们写这个砍灯，好，这样子这个群组就已经定义起来了。那对我们来说就是可以自定义。那除了这个滑鼠的左右键之外，我们来看看右键的这个地方怎么处理，就是你的 Cat Mouse 这个怎么处理。我们一样做这个内容，打开它，你看这个它可以选嘛，选到这一个地方，那你可以选择速度，它一样会有些基础的设定啊，它可以加速啊，可以看到它这个 point rate， 然后你可以有没有 Smart Scrolling， 就是有没有办法自动化的。那我们先不看这个一样选 Button， 你看我在这个地方呢的这个中间这个键哦。它一样，我做这个事情，把它点出来，去选我们要的这个内容。我们现在已经有设定了哈，这边设定的是另外一个。那你可以选哦，因为你看我刚刚把它删掉了，是我原来的。那我们再做一个新的，可以，我可以左右键不一样哦。
所以当我左右键不同的时候就更酷了。我再开一个新的，这里，这是 Cat Mouse。好，那我故意用多一点点的。那这个东西我刚刚跟他讲的，怎么样做快捷键？假设第一个是我们常换 Ctrl Z 嘛，那 Ctrl Z 要怎么做？你就真的在这边按 Ctrl Z， 它就变 Ctrl Z 了。Ctrl C 呢，一样哦，我 Ctrl C， 我 Ctrl V， 就是可以 Ctrl C、Ctrl V 直接弄。其他的功能你可以去发掘看看，它的功能其实还蛮丰富的哈。我们看它里面的系统啊，建立什么东西嘛？建立尺寸上有没有标注定点坐标？譬如说我可能常用标签，好，标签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材料标签。那譬如说我在讲这个品类标签，有哪些标签？依品类建立标签。那这个东西我们常在做的，譬如说我们在对齐的时候有对齐标注嘛，然后也有线性标注嘛，所以你看线性标注可以处理。你可以去搜寻一下啊，譬如说我们在做修改的动作的时候也蛮多的，像很多人有时候会做工作平面啊，或者是有时候会想要把性质叫出来啊，来看建立啊，建立组合、修改，好比例调整，有没有阵列啊？像阵列我们平常时以前教的都是用快捷键嘛，阵列这边也可以处理，很多东西可以用，但是要看你们想要用哪个东西。这个其实我觉得它很好用的地方，因为它可以帮我们做蛮多不同的流程的。如果自己有做一些外挂，你也可以直接让它去叫出来。好，视图上面也蛮多的，比如说除了3D 视图之外，刚刚我们不是有个透视视图吗？这个透视视图的这个事情上也可以解决。你看这边有非常多范围框的东西，然后我现在抓个透视视图，我现在这样确定啊，然后关闭。那我们回到平面图来看哦，因为我们刚刚抓的其实是一个天花板平面图，我先抓一个平面图来，比如说像这样子哈。那我抓一个平面图，你按一下，选择这个相机，就可以直接拉动，抓透视角出来。我拉了就出现这个画面了，刚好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空间。你这样调整的时候，注意看哦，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，我有稍微挖掘了一下它。你可以在这里面调整一下你的一些细节，你看到吗？我在微微的转，注意看哦，我在微微的转角度哦。以前调这个你还用控制角那边拉，很辛苦。你看它微微转，可以还上下，我可以直接带着客户去了解它整个的变化的角度，然后可以调整出我们要的这个空间的变化。所以你看，我可以这样子很自然的去调整出我要的空间，然后调整一下前后关系。调整完之后，好，我们当然要回来这边看一下，因为它现在高度比较高一点，我们抓到175。好，抓完之后有个高层的，可以再微调一下，拉动一下，前后都可以调啊，我还可以上下左右调。你看，这最好玩就是我可以上下压去看到前后的关系。当然这很敏感啊哈，所以很敏感的角度上，你就是要稍微微调一下它速度。所以你看，像这个地方很快，我可以怎么做？我就可以进来跟他说，你太快了，我不要那么快，那我速度就可以调整。而且你这个速度调整不是只有调整全部的速度，你可以独立调它的速度。你看，我刚刚就觉得太快了嘛，那我调慢一点点，好不好？不要这么快，我全部都给我慢一点点，太多了。但我觉得旋转的可以再快一点点，因为旋转的看起来有相当慢。好，再看一次，你看我在上下的时候就不会那么夸张的慢，然后现在稍微速度正常一点点。你看我们调整完之后，调整到拟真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相当简单的这个基础模型的表现。那透过这种模式，你就可以有效的跟客户多开会啊，多解决问题。我们这边也可以调整我们的滑鼠跟变化。以上我们做了一个比较有趣而且也简单的介绍，让大家可以去制定你自己的滑鼠。这个滑鼠真的蛮好用的，而且它多项性，有新的滑鼠，有新的东西都值得跟大家分享。大家有兴趣的话，记得看我们下面的链接，会跟大家讲哪里买得到。谢谢大家。